买一个。过来，你这高型车，我靠，差不多你这车的主机啊。啊？你这个的车籍呀？车培养的车。男子驾驶白色进口车被员警拦下，车牌怎么看怎么怪。你这台号牌是谁的啊？奇怪，怎么？查不到资料，查不到车籍资料，员警再靠近一点看，确定这车牌有猫腻。你这假牌吧？啊，你是假牌了吧？对啊。啊，玩车嘞？靠牌啊，刚扣而已，超速。被拆穿，男子坦言车牌假的。他日前超速违规，被吊扣牌照半年，舍不得百万名车摆着不开，上网买假车牌。不仅数字怪怪的，车牌最底部的三颗梅花也被所长看出破绽。这三个梅花的防伪钢印的话，哦，它会是先凹然后再凸，两边的话是先凹后凸，哦，中间的话它变成是凸，中间是凹。假车牌三颗梅花，中间的花蕊都是突出的，而监理站制作的真车牌三颗梅花，左右两颗浅蓝色的梅花花蕊是突出的，但中间的白色梅花花蕊是内凹的。男子的假车牌害自己露馅。在网路所购买6000块的一个假车牌，啊，吊扣半个月，啊，为人继续行驶，那所以悬挂这个伪造车牌。使用伪造车牌，依道交条例可处3600到10800元汽车一致保管以及扣缴牌照、行照。属具公文书性质的特种文书，擅自伪造、变造车牌贩售，或是悬挂于车辆并行驶在路上，最重可判1年刑期。男子以为买假牌挂着能够瞒天过海，却被眼尖的远景识破，只能认栽。TVBS 新闻李赞胜高雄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